长期帮助韩办囡仔的人心红基金会，当年拢会伫个白河莲花盛会季节举办公益募款的餐会，这回选伫个白河的满庭园的餐厅来办理，设立55桌，要来感谢这一路走来小天的善心人士。我啊，一家特别的高兴，人生红特别一天比一天更加坚强，一天比一天更加健全，一天比一天更准确。予咱这韩办囡仔有法度跟咱平常人伫社会规条的生活完全一模一样，这是我最大的愿望。第二个愿望，希望咱个儿童基金会会当成为30,000,000的基金，会当遍国全台湾，吼、哦，伫咱全国内底有咱儿童的卡业伫遐，这才是。我只是啊，上大的愿望。今年参会除了展示人心园过去服务的成果之外，更结合着环境因素的理念，以着在地莲花莲子甲莲藕，甲台南的特色食材，又着在地中埔西，做出创意的美味料理，让民众感受到食当季、食在地、家传饮食的文化。新园的囡仔带来精彩歌舞表演，一个知名的主持人带领的，甲台语的情歌天后龙千玉来献声，予在场乡亲拢相当的惊喜，气氛闹热滚滚。南天新闻台北河采访报道。